女孩只是剪了个刘海，所有男生却为她疯狂心动。明明前几天还是人见人妻的存在，此刻却被校霸哄在怀里宠。只因女孩穿书前是活了几千年的魅魔，随便一个眼神就勾魂摄魄。如今来到这本团宠文中，更是降为打击绿茶女主，被5大帅气男主抢着告白，而她却抬手推开众人，闪开。男人只会影响我拔刀的速度。盛月长得丑，学习成绩也差，凭什么跟顾青州做同桌？盛月迷迷糊糊醒来，就听见耳边的咒骂声。他刚想伸手挠挠耳朵，却发现身体动起来特别疼。盛月突然睁开眼，低头一看，校服裙白衬衫，他竟然穿书了。但他无论如何也想不到，他这个前世活了上千年的魅魔，有朝一日竟穿成了一个丑陋女配，并且开局就被打得遍体鳞伤。这是一本贵族学院团宠文，而所谓的团宠就是他面前的女主温宁，对他拳打脚踢的则是女主的跟班叶青青。盛月跌跌撞撞地站起来，凝视着眼前二人。这书里的绿茶女主和炮灰小跟班也不过如此，看什么看？识相的赶紧给我换座位，你也配坐在顾青州旁边？叶青青嗤笑一声，随后便挽着温宁的胳膊转身离开。顾青州是这本团宠文的5个男主之一，可他对5个男主并不感兴趣。他作为魅魔什么人没见过，但他也不是什么小白兔，任由别人欺负。盛月看着二人走远的背影，眼里闪过一抹狠厉，该报的仇他一个不会落下。盛月缓缓将刘海撩了上去，站在顶楼边缘向下俯视整个学院。突然手腕一疼，整个人不受控制的向后倒去，结结实实摔在了人肉垫上。听见头顶传来一声闷哼，盛月抬头一看，男人白皙的脸庞此时盛满了怒意。你这个女人居然想跳楼，难道这世界没有你值得留恋的吗？盛月从他怀里爬出来，莫名其妙的被说了一顿也不忍着。我没跳楼，我在看风景。看风景看到顶楼边缘了，男人不悦的气息毫不掩饰的扩散着，视线悠悠的往他身上扫了一眼，原本洁白的衬衫浸染血污，看起来有几分可怜。这一看就是被欺负了，不寻死还能是什么？和弟弟一样懦弱，只会寻死。眼前的男人气得不轻，盛月定睛一看，才想起这是书里的5个男主之一贺渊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盛月懒得和他纠缠，转身想要离开，没得到答案。贺渊索性追了上去，拉住盛月，他玩世不恭的神情多了几分严肃。我让你离开了吗？既然你说没有，那必须向我保证以后不会再有这种事情发生。贺渊长了一双深邃的桃花眼，看狗多深情。盛月不明所以，你不去警告加害者，警告我一个受害者什么意思？有他们在就会有无数个我。他们。贺渊蹙眉，玩世不恭的慵懒竟消失无踪，觉得这话有几分道理在，总在弟弟身上找原因，的确是他考虑不周了。不过是愣一下神的功夫，盛月便消失在了视野。贺渊看着手中空空如也，想到女孩轻盈的身躯躺在他的身上，发丝间有一股好闻的清新味道，男人唇角不禁勾起一抹笑。盛月不顾周围的目光，来到洗手间，将身上的衬衫脱下来洗，镜子折射出他的样貌，长发如瀑布般将视线遮住，只能看到露出的下半张脸。盛月好奇地撩开刘海，虽然原主皮肤不好，脸色蜡黄，但是底子不错，想必靠后期护肤补充营养会有所改变，甚至是逆袭到远超温宁。盛月将湿哒哒的衣服穿在身上，踩着上课铃进了教室。他刚进门，头顶砸下来一桶水，盛月微微侧身躲了过去，班里的起哄声随着桶落下赫然消失。他们想看到盛月满身狼藉的想法扑了空。盛月坐回了位置上，翻开书，周围人的目光随着盛月移动，最终停留在顾青州的身上。顾青州低头认真地做着卷子，并没有兴趣看这场闹剧。这时穆老师走进教室，眼神示意，恶作剧的学生才不情愿地将桶和麻绳拿了回来。贵族学院都是身价不菲的学生，老师不敢得罪，习惯性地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温宁正沾沾自喜地认为盛月会跟老师提出换位置，让他坐在顾青州的旁边，至于叶晴晴什么的也别想跟他抢。温宁垂下眸，藏住眼底的冷意。穆老师开始上课，杂乱无章的教室总算安静下来。10多年没上学了，盛月一时间竟有点犯困，他趴在桌子上没一会儿就睡了过去。醒来一睁眼就看到了身旁的男人，男人眉目如画，嘴角微微上翘，带着几分浅淡的笑意，穿着贵族校服显得格外温文尔雅，的确生了一副好皮囊。难怪叶晴晴和温宁争先恐后的想要坐他旁边。盛月对5个男主并不感兴趣，如果温宁想要，那他自然也可以给，但是刚穿越来就被打得遍体鳞伤，简直是地狱开局，仇必须得先报了，不然温宁怎么心安理得接受这个位置？顾青州似乎察觉到他的视线，不由自主瞥了他一眼，一张病态小脸被凌乱的发丝遮住了大半，只露出一半精致的鼻梁和一只清冷如月的眼眸。全班全校包括顾青州都从未见过盛月的脸，所以在大家的印象中他是丑八怪，而仔细看来，顾青州竟觉得他有几分美人胚子。他眼眸划过一丝兴致，原来不是丑女，有趣。下课铃快响了，温宁不由得焦急起来，他一直在关注盛月的一举一动，就是不见盛月向老师提出换位置的事情。看着止步玩游戏的叶晴晴，温宁不禁在心里暗骂：废物，就知道玩。盛月抬眸看了一眼教室的钟表，随后收拾起书包。看到这一幕的温宁心中暗喜，他就知道盛月准备离开顾青州了。幸好他还没有急不可耐地叫住穆老师，而下课铃响后，盛月却没了动作。温宁心头一紧，急忙站起身叫住了老师，暗暗捏了捏拳头，挤出一丝甜美的笑容。穆老师，盛同学在下课跑来告诉我他想换位置。穆老师看了一眼盛月，这才发现他衬衫全是洗不掉的血。盛月经常狼狈地出现在教室里，穆老师逐渐习惯了，以为盛月会在大家的视线下附和这番话。然而盛月却开了口，嗓音沙哑中带了几分清冷，不知是谁将我打得遍体鳞伤，然后威胁我让位置。怎么顾青州旁边的位置上刻了你的名字？又或者你怎么不去告诉顾青州，让他坐在你旁边，这样不是更简单一点？温宁差点没绷住善解人意的表情，暗暗咬了咬后槽牙，怎么回事？这个贱人怎么说出来了？众人意外盛月居然说话了，伶牙俐齿的毫无一点胆怯的样子。顾青州温柔似水的笑了一下，他对这些事是不感兴趣的，但刚刚看到盛月的模样，忍不住心头一颤。叶晴晴脸上满是愤怒，盛月你在说什么？怎么我说
说的不对吗？盛月小手一摊，语气平静，她可是活了几千年的魅魔，这种小把戏见得多了。像叶晴晴和温宁这种段位低的倒是第一次见。盛月这副无所谓的样子，就像是突然间变了个人。温宁气的唇边的肌肉在不断抽搐，真该死！这个贱人居然说了出来，她在顾青州面前知书达理、善解人意的形象全没了。要是顾青州信了盛月的话，光是想想温宁就气得全身发抖。于是温宁不动声色观察了一下顾青州，发现他仍然温柔似水的笑了。不知信没信，信了的话，盛月就等着瞧吧。竟然让他一个名门千金当众出糗，我相信温宁同学不是那种人。换位置的事情，我想问一下同桌的意见。顾青州语调温文尔雅，好听得紧。问谁？问盛月。全班人都惊了一瞬，怀疑听错了。然而事实就摆在眼前。转而一想，顾青州这么尊重女生，就算不是盛月也会问的。温宁脸色一变，缓和了不少。他善解人意，温婉道：“小月，我就知道你想换位置，你在我眼里最好了。”穆老师也温和道：“盛月同学，你愿不愿交出位置？说是交出位置，倒不如说是隐形威胁。一旦拒绝，全班就炸了。我愿意，但是我也是有条件的。马上就快月考了，我想借一下温宁的重点笔记，一个笔记而已。”温宁当然愿意，于是他将笔记放在盛月的手上。盛同学，这次月考加油哦！实际上却是鄙夷盛月，谁不知道盛月排名稳居倒数第2，学习考试什么的谁信？按照约定，盛月让了位置，将没带回家的书放在了温宁的桌上，随后离开了教室。温宁嫌弃的拿湿巾擦了擦桌上和凳子才坐下，心里是止不住的高兴。看着全班人寥寥无几，叶晴晴才从不甘心中缓过神来，上前质问他：“和顾青州做同桌的不是我吗？”温宁从欣喜中回过神，抬起头，泪花盈盈：“对不起啊，晴晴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怎么可能骗你？我刚刚忘了。”盛月在走廊透过窗户看着两人争吵，隐隐发笑。虽然事情不按套路，甚至不按走向，温宁的绿茶级别也是小看了，但总归让两人的塑料友情破裂了一点。盛月来到楼下，打开伞，钻进了雨里。他朝服装店走，打算买一件便宜的衣裳，让妈妈看到这一身的血污该伤心了。走到校门口，他看见了一个站在雨中的男人，全身都被淋湿了，校服衬衫贴在身上，透着干瘦的身材。他低头一看，原身和他是有几分相似的，同样都是营养不良，想必也是在贵族学院被欺负惯了的穷学生吧。盛月上前给男人撑起伞，男人头发遮住了上半张脸，只能看到精致的下颚线和薄唇，不知是不是错觉，盛月竟然觉得男人有几分像贺渊。盛月赶紧将这个想法甩掉，5个男主个个家境富有，不会受捕嶙峋的，这肯定是哪个穷学生。同学，你没带伞吗？盛月拨开了刘海，仰头关心他。贺玉那双被遮住的琥珀色瞳孔微微闪烁，凝视着他，久久没有开口。盛月索性把雨伞塞进了男人的手里，这个雨伞借给你了，我是264班的盛月，到时候来找我。贺玉心忽然一暖，明明是最讨厌的下雨天，却莫名的不那么讨厌了。见他冲进雨里跑走了，贺玉才微微笑了，连他自己都未曾发觉，明明他比自己惨多了，怎么看起来像是施舍？一辆低调奢华的车停在他面前，贺玉收了伞，坐进后排。司机惊讶于贺玉打伞，他有心理疾病，心理医生来了贺家无数次都解不开贺玉的心结，导致一下雨贺玉就站在雨里淋。今天这是咋了？等等，还是一把粉色的雨伞。贺玉这是有女朋友了。到服装店换完衣服，盛月按照记忆乘坐公交车回家。圣母见女儿回来，身上都湿透了，心疼道：“你没带伞吗？怎么淋成这样？”说完，圣母就后悔了，只因盛月自从步入了高中就变得沉默寡言。他攒钱带盛月去看心理医生，却并没有发生什么问题，以至于高中1年，圣母都没有听到盛月说一句话：“伞借给同校学生了。”盛月嗓音沙哑，闻言圣母愣在了原地。他没听错吧？他的女儿居然说话了：“妈，我先去换衣服了。”盛月看不清圣母的表情，自顾自说着，随后一头扎进了原身的房间里，将门带上。圣母错愕不已，他的女儿居然又说话了。他的女儿终于不喊自己圣旨柔了。没步入高中前，盛月叛逆期，攀附欲极强，在家中常年打压圣母，也不愿喊他妈，所以听到妈这个字的时候，圣母比盛月说话了还要错愕，顿时激动的泪水夺眶而出。盛月洗了澡，来到镜子前，给全身大大小小的伤口涂药。原身没少受温宁和叶晴晴的欺负，将他打得遍体鳞伤后，温宁总会善解人意的丢给他几百块钱，用施舍的语气让原身滚去买药。所以盛月家里虽然穷，但最不缺的就是各种药。涂完药，盛月穿上睡衣，坐在书桌前，拿起剪刀修剪到腰间的长发，看着镜中病态的小脸，盛月充满了死气沉沉。他没有说话，将满地的头发打扫了，因为盛月知道原身变成这副鬼样子，全都是拜温宁和叶晴晴所赐。他和原身同名同姓，现在又穿进了这副身体里，挨打变成他了，不报仇都不行了。而报仇计划的第一步就是超越温宁前5的成绩。他掏出试卷开始写了起来。盛月学到趴在桌子上睡着了都不知道，第2天直接被压在桌子上的伤口疼醒了。他起床刷牙洗脸，经过1晚上的充足睡眠，眼下的黑眼圈果然淡了不少。随后他又进行了一系列的护肤操作，想必不出2周皮肤就会好很多了。盛月打开门坐在了餐桌前，这时圣母才起床，看到盛月乖顺的模样，惊愕地揉了揉眼睛，再三确认就是自己的女儿后，圣母脸上的皱纹瞬间就舒展开了，张了张嘴，久久没有说话。再看盛月剪了刘海，终于露出了巴掌大的小脸。1年了，女儿总算想通了。圣母差点被口水呛到了，激动之情无以言表，眼泪吧嗒吧嗒掉。盛月抬眸，平静的小脸上有了一丝微笑。妈，我想吃你做的饭。吃过早饭后，盛月就去了图书馆。盛月停留在一排书架之间，踮起脚尖
想拿最顶层的一本书，忽然一只骨节分明的手掌从书架上将书拿走了。盛月偏过头，只见一个长相绝美的男人，这气势这颜值，想必就是5个男主之一的傅寒生。傅寒生家境显赫，但成绩却一言难尽，仅排在班里的倒数第3。印象中傅寒生喜欢在上课的时候睡觉，一睡就是1天。一个不爱学习的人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，还抢他的书？盛月实属不能忍，不好意思，这书是我先看上的。傅寒生视若无睹地翻开了书，然后一屁股坐在了他选的位置上。盛月默默翻了个白眼，将书从他的手里抢了过来。傅寒生这才抬起妖艳的眼眸，语调清冷：“还给我。”傅寒生仔细端详了一下盛月，一般不知道他身份的才敢这么跟他说话。眼前这个女人穿着廉价的衣裳，想必学识浅薄，不认识他也正常。再看他长得也不咋地，傅寒生自然就没有兴致陪他闹了。于是金尊玉贵的男人主动报出家门：“我是傅家独生子傅寒生。”他就不信哪个女人听到这句话还那么嚣张。我管你是谁，这本书是我先看到的，先来后到，懂不懂？盛月平静的小脸上有一丝气愤。傅寒生没想到居然还有这么不识趣的女人，倒是有点意思。行，这本书给你就是了。话落，他将书扔在了桌上。好在图书馆只有2人，否则傅寒生非得被扣上欺负女人的名声。盛月将书拿走，不想和傅寒生有任何瓜葛，换了个靠窗的位置坐下。傅寒生有些看不懂了，这个女人听到他的豪门世家，竟然没有其他想法，好特别。他这个人就是有心机，忍不住想逗逗盛月，于是他从书架随手拿了一本书，紧接着坐在了盛月的对面，余光扫了一眼对面的女人。盛月低头在草稿纸上勾写着，侧脸莫名的清秀。这个丑女人皮肤粗糙，在傅寒生的眼里却感觉一丝的清秀恬静。想到刚刚盛月生气的模样，宛如一只炸毛的猫高高翘起尾巴，让傅寒生满脑子都是，想甩也甩不掉，就连手上的书都拿反了。盛月认真的在看书记笔记，原身在初中的学习成绩优异，高一却一落千丈，不用猜都知道怎么回事。他必须得把知识点都记下来，根据温宁的笔记完全掌握重点。对于盛月来说这很难，所以他无暇顾及面前的人是谁，将身心投入在了学习上。直到对面的男人忽然开了口，好奇的问他：“你是哪个学校的？”一下子看这么多书真拼命。这时盛月才微微抬起头，迅速瞅了他一眼，轻描淡写道：“傅同学，我们是同班同学，你的记性差也正常，毕竟我真的不引人注目。”傅寒生一听，轻嗯了一声，看书果然能够促进我的睡眠。他打了个哈欠，随即站起身，不留痕迹地离开了图书馆。他实在没想到这里也能碰到同班同学，毕竟贵族学院都是富家千金少爷，并不会来这种小图书馆。盛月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轻笑一声：“这个伪学渣。”接着又重新投入学习里。临近傍晚，盛月才收拾东西准备回家，结果外面不知何时下起了大雨，一时间让盛月犯了难，只能留在图书馆的屋檐下避雨。盛月盯着雨发呆：“怎么你还没走？”傅寒生开车经过这里，车窗徐徐摇下，露出一张干净英俊的脸。他没想到这个丑女人居然还没有离开。盛月回过神，平静地看着他，小手一摊：“如你所见，没伞，这把伞借给你，到时候记得还。”傅寒生将伞递给他，盛月退后一步拒绝：“不用了，我妈要来接我了。”他可不想和5个男主任何一个有关系。果然是不识趣的女人，但也是第一次敢拒绝他的女人，还挺特别的。傅寒生指尖微缩，将伞给收了回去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没过一会，圣母就骑着电瓶车来了。他把盛月裹在雨衣里，随即便驱车离开了。回到家，盛月又闷在卧室里学了好一会，直到吃过晚饭躺在床上，盛月才终于算是结束了一天的疲惫，一夜无梦。盛月连早饭都没吃就出门兼职了。来到奶茶店，他换上了工作服，戴上了帽子和口罩。没过一会儿，一个面熟的男人踏了进来，订单在屏幕显示。盛月抬头一看，有些吃惊，顾青州温文尔雅直视他，即使盛月剪了刘海，还是一下子就认出了。没想到能在这里碰到你，我的前同桌。他的声音低沉富有磁性。盛月平静的脸蛋没有一丝波澜，他认真做好奶茶递到顾青州的手上。顾青州骨节分明的指尖若有若无碰到他，接着将奶茶递给身边的女人，笑着道了一声谢。如沐春风的声音听着就让人酥酥麻麻的。盛月没有说话，目送顾青州离开。5个男主都具有反差感，温润如玉的顾青州实际上玩世不恭，美女围绕。果然看东西不能看表面，他剪了刘海，顾青州还是一眼认出了。难道他之前看见过原身的容貌？没有想太多，盛月又投入了工作之中。脱下工作服，已经是傍晚了。盛月将餐盒装进牛皮袋中，步行回家。来到马路口，正赶上绿灯亮起，他正欲走向马路对面。奇怪的是，周围的行人都未曾抬步，仿佛这绿灯就像是摆设一样。可即使这样，盛月也没感觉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。下一秒，等等，一道男人的声音叫住了他。盛月脚步顿住，一辆摩托车恰在这时从他面前飞驰而过，差一点就碰到了他的衣角，发丝被一阵风吹过，凌乱地贴在脸上。没等他反应过来，男人便抓住了他的手腕，猛地往后一扯。盛月左脚绊右脚朝男人怀里倒去，唇下一软，磕得牙生疼，隐约还能尝到一丝腥甜。两人的距离拉近，呼吸若有若无地缠绵在了一起。盛月瞪大眼睛，贺渊，那个玩世不恭的贺少，也是在他刚穿越时站在楼顶欣赏校园美景，却误以为他要跳楼的男人。贺渊闷哼一声，唇下一软，看着睫毛轻颤的女人，一时间没认出来。但他没想到在顶楼信誓旦旦说没有寻死的女人，如今居然又找了新的方式。他心里的怒火一下子就窜了上来。上次是跳楼，这次是车祸，这个女人怎么这么不珍惜自己的生命？贺渊面有愠色，似乎正强忍着心中的怒气。既然他这么不珍惜，那就让他小小惩罚一下女人。这么想着，贺渊一口咬住了他的唇。盛月蹙眉，使劲推开他，正欲站起身逃离，见状，贺渊将他揽入怀里，用力扣住他的后脑勺吻了上去。一吻落下，带着几分掠夺的意味。对方明明挣扎逃跑，可贺渊逐渐沉沦了，一时间
间，贺渊忘了自我，凶猛的唇变得温柔缱绻，耳边嘈杂的声音忽然消失了。这个世界仿佛只剩下2个人。正当他向里探去时，盛月忍无可忍，扇了他一巴掌，然后快速站了起来。贺渊被打得侧过脸，却没有一丝生气。他指尖碰了碰唇，不由自主地轻嘶一声：“这男人属狗的吧？”但他最无语的是，过个马路竟然被男主之一给强吻了。怎么亲了我让你不高兴？贺渊扯了扯领口，擦掉唇珠上潋滟的水光，坐直身体，一脸戏谑。一瞬凌乱的思绪后，盛月又恢复了往常的冷静，差点被气笑了。是你强吻了我，我高兴个毛线！贺渊轻嗤一声，我就强吻了你，你能拿我怎么办？是你1次2次在挑战我的底线，你跳楼向我保证的呢，现在又在马路上等着被车撞死，你就这么不爱惜你的生命？贺渊缓缓站起身，双手插兜，原本戏谑的俊脸被覆盖了一层冰霜，冰冷的吓人。盛月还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男人，了然事情的全部经过。合着贺渊以为他又要寻死，可这些关他什么事？他这才恍然想起贺渊有个弟弟贺玉，贺玉有心理疾病，整日想着寻死。贺渊对他又爱又恨，多次阻止，不惜将贺玉关在房间里。可这么多年，心理医生都无法治疗贺玉，所以贺渊最讨厌的就是有人当面寻死了。他做不到见死不救。贺玉比他晚出生几秒钟，两人是双胞胎，性格却相差很远。贺渊的出发点是好的，但强吻就是他的不对。盛月无法忍受唇下有男人的味道，贺渊是不折不扣的纨绔，不知道亲了多少女人，脏得很。看到盛月冷着一张脸，贺渊有点不高兴了。你那什么表情？亲了他就偷着乐吧，这可是他的初吻，献给了这个丑女人，真是他祖祖辈辈烧了高香了。没曾想这个女人还一脸的嫌弃，当着面擦了擦唇，好像亲了什么脏东西。我告诉你，我一次也没有寻死过，又怎么会猜到这条路的红绿灯是坏的？盛月上前揪住了他的领口，逼着他语气对视。贺渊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猛的女人，一时间愣住了。你真是一个自以为是的男人，希望我们以后都不要再见到了。同班同学怎么会见不到？想到这里，盛月又改了口，希望再见也装作不认识我，否则你强吻我的事情就会像绯闻一样满天飞。说罢，绿灯真正亮起，盛月捡起地上的餐盒，潇洒离开了。他根本不想和5个男主有任何瓜葛，哪怕其中一个。威胁吗？有意思，看起来凶巴巴的，但对他来说丝毫没有什么用。唇下残留着他的味道，让贺渊情不自禁舔了舔嘴唇，嘴角上扬一抹好看的弧度。贺渊准备离开，余光一瞥，俯下身将一张工作名片捡了起来，上面写着盛月2个字以及工作的岗位，边上学边兼职。家里太穷了吗？好样的！贺渊缓和的脸色又迅速冷了下去，戏谑的眸子泛着诡异的冰冷。盛月回到家，走进房间里，回想刚刚被强吻的一幕，盛月真是一气不打一处来，怎么哪都能碰到5个男主？要不是贵族学院转学需要一大笔钱，他恨不得现在就转学。既然误会解除了，那以后想必相互都装作不认识，这样便是最好。盛月轻叹一声，可惜了他的初吻。第二天，盛月起得很早，来到学校抬脚往班级里走。此时叶晴晴和温宁正站在门口有说有笑，看到他都不约而同地对视了一眼，并未腾出一条路。盛月抬眸看着2人，面无表情开口：“让开！”他可不惯着叶晴晴和温宁，好大的口气！叶晴晴将他从上到下打量了一遍，轻嗤一声：“给你让开，你就不能想办法走后门？像你这种成绩差的，前门你配走吗？呦呦呦，还剪了头发，长得这么丑，把脸露出来多吓人啊！”盛月拧眉重复道：“让开！”他的气势凌人，与之前完全不同，就像是变了个人似的。盛月知道2人在团宠文里的主角光环以及背后的势力，即使被打得遍体鳞伤，也根本无法报警，警察不会信的，或者信了最多关2天，后面2人一定会想尽办法折磨他，他必须一步步强大起来才行。但是叶晴晴经常欺负盛月，对这一点改变根本不放在眼里，用往常惯有的语气命令他：“让开也行，先给我买早餐，买回来了我就让你从前门进教室，从前门进还得得到他的允许。”盛月平静的脸庞没有一丝波澜，温宁善解人意的扯了扯叶晴晴，劝解：“晴晴，你别总是这么凶，盛同学可能不想做你的小跟班了，我们就别为难他了。宁儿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别到时候被他卖了还在为他数钱。这件事就交给我，我非要让他给你买一个包子吃。周5换座位的事情，温宁向他保证，等1个月后就向老师提出换回来，到时候他就能和顾青州坐一起了。至于盛月这个贱人，还是被打得不够狠，否则怎会说出这种拒绝的话？在他印象中，盛月就是最懦弱的，可面对嘲笑，盛月也只是冷着一张脸。盛月，听到没有？叶晴晴厌恶地瞥了一眼盛月，希望他能像以前一样对他马首是瞻，毕竟盛月就是他的小跑腿。盛月听着他们的评头论足，心里没有一丝波澜，不让位那就只能靠硬挤了。想罢，盛月直接撞了2人的肩膀，然后坐在换的座位上。新同桌周5就没出现过，他自顾自将书本拿了出来摆放在桌上。班里的同学都没到齐，甚至有一大半都没来。其他同学对盛月冲撞叶晴晴和温宁有些不满，窃窃私语起来，一下子突然变了这么多，被鬼附身了。叶晴晴的脸都黑了，温宁强忍着怒意才勉强管理住了表情。实际上他更想上前质问盛月这个贱人，剪了刘海是不是想勾引顾青州？前脚刚换位置，后脚就剪了刘海，不是勾引还能是什么？不管怎么样，他是不会让盛月得逞的。顾青州只能也只会是他的。你看他那副高傲的模样，在顶楼我们就该打死他的。宁儿每次都心地善良放过他，可你看看他目中无人的样子，真是恶心。叶晴晴一看到盛月的样子就气得不行。好了，别说了，顾青州来了。温宁强压下心底的奇怪，安抚他。顾青州缓缓走来，他又恢复了温婉的模样。顾同学你来了。顾青州温润尔雅一笑，你好新同桌。顾青州每次都这么温润如玉，对谁都是一副尊重且有礼貌的模样，这就是温宁喜欢他的原因。看到好姐妹这么积极，叶晴晴有些怀疑，难道温宁也喜欢顾青州？不对，温宁向他保证过的，绝对不会喜欢上顾青州。叶晴晴虽然感到一丝奇怪和不适，但也没多想，同样跟顾青州打了一声招呼。顾青州侧眸含笑，给人一种亲近感。单单被看了一眼，叶晴晴
晴就直接红了脸。温宁捏紧手指维持着表面的笑意，实际上讨厌叶晴晴跟顾青舟有一点互动。在外人眼里，温宁和叶晴晴是一对令人羡慕的好闺蜜，其实温宁只把她当作是一个垫脚石。温宁没了兴致，借口上课为由坐到了位置上。顾青舟用余光瞥了一眼不远处的盛月，她剪了刘海，露出了一张巴掌大的小脸。昨天在奶茶店就遇到了，本以为她今天会遮住脸，没想到她倒是毫不在意周围人的议论和看法。如果仔细看，就会发现盛月的五官并不丑，甚至算得上小美，令她感到十分意外。回想奶茶店主动跟盛月说话，她却冷着脸，似乎对她身边的莺莺燕燕也感到丝毫不意外。难不成她早就知道她的表里不一？那她是否也有两副面孔？怎么办？她好像对一个丑女感兴趣了。顾青舟莫名的期待丑女变美女了，盛月应该不会让她失望吧？贺玉进教室目光投在了盛月的背影上，身侧紧紧捏着一把粉色的伞。随后他的视线不留痕迹地掠过盛月，慢慢坐在了后排。上课铃声临近，傅寒生才悠悠走进来，坐在了盛月的身后。他一眼就认出了盛月，着实没想到他俩还真是同班同学。幸好图书馆没有暴露他爱学习的一面，他坐下就趴在桌上睡了。盛月将重点笔记还给温宁，温宁一脸的善意：“你要是想继续学的话，还可以用的，我不急，不必了。”盛月拒绝并回位置坐下，打开书预习。周围的人跟见了鬼一样的表情。盛月居然敢这么说话，还假惺惺的学习了，真装。可他们不知道盛月已经掌握了所有的知识。铃声响起，盛月旁边的位置总算坐了人，听着耳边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，他微微侧过头，看到的是一张妖孽的俊脸。盛月看了两眼，收拢视线，这人他认识，五大男主之一的谢晋南。谢家是10大家族的榜首，地位高到是任何人都想避开的地步，怕惹不起。温宁还是太年轻了，放任谢晋南不接触，偏偏要做顾青舟的身边，被他那副温润如玉的模样给骗了。后来在叶晴晴积极走剧情下，温宁才开始垄断5个男主，显然这些都与他无关。铃声响起，老师走进教室，谢晋南翻开书，托着腮看着老师，又看了身旁的女生一眼，才发现同桌换了。不过他对温宁并不怎么了解，换了也就换了，但他没想到换的居然是一位不认识的同学。仔细一瞥，校牌上写着盛月2个字，谢晋南觉得有几分耳熟。一节课盛月都很认真的听讲，并没有发现谢晋南一直在好奇的打量着他。一下课，谢晋南就好奇的戳了戳他：“盛月，你该不会是我们班里的丑女吧？”盛月看都没看他一眼，自顾自将重点画了，随后收拾好书预习下一节课。谢晋南托腮，似乎没想到这年头还有不搭理他的对他更好奇了。据他所知，盛月的成绩好像是倒数第2，他未免有点太自欺欺人了。谢晋南看着他：“你成绩倒数第2，都这个时候了还学什么习？”话落，盛月终于舍得给他一个眼神了：“关你屁事！”谢晋南掏了掏耳朵，又是一阵难以置信。他记得丑女盛月在班里唯唯诺诺的，还总是被欺负，被欺负了也不敢还手，如今居然敢平静地说出这4个字，连换位置都敢换，那真是变了个人。有趣，他以前怎么没注意到盛月有2副面孔？谢晋南没再说话，勾唇翻开书本。温宁不自觉地侧头瞄了一眼以前的座位，恰巧看到谢晋南嘴角噙着一抹笑意，不用猜想必是盛月逗笑的。可是他以前坐在那个位置整整1年，谢晋南都并没有搭理他，两人甚至没有说过几句话。谢晋南的成绩比顾青舟还要优异，温宁曾请教过他，他也只是冷着一张脸，嘲讽他上课要认真听讲，凭什么轮到盛月坐那个位置？谢晋南就主动找盛月聊天，笑得这么开心，这让温宁心里莫名的不太舒服。毕竟谢晋南的家族势力庞大，最开始温宁是想和他好好接触一下的，看谢晋南如此不领情，最后才换了目标。可看到盛月和谢晋南接触，他发现他有一点嫉妒，他觉得自己是疯了。他是名门千金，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，居然嫉妒一个穷困潦倒的丑女。谢晋南看着盛月认真预习的模样，表情先是诧异，而后又增添几分戏谑的神色。丑女逆袭的戏码倒也挺有趣的。教室的后门被推开，脚步声渐大，一股好闻的松木气息从他的身侧掠过。盛月迅速看了一眼，又垂眸。贺渊随意地坐在位置上，书包被他吊儿郎当的单肩挎着，显得格外慵懒。在别人看不见的角度，贺渊手里把玩着一张名片，上面写着盛月2个字。上课铃声响起，穆老师便准备指人答题。老师，盛月同学一直认真地听讲，我们应该给他个展示的机会吧？温宁温婉地说道。当然，如果有不会的地方，我们也不会笑话他的。实际上，温宁巴不得盛月出丑被赶出教室。穆老师赞同的点点头，那就让盛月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。谢晋南侧头看他，发现他脸上并没有丝毫慌乱，心中竟有些期待反转了。听到盛月的名字，贺渊把玩名片的手一顿，立即随着全班的视线看过去，就见到昨天不小心强吻了的女人。盛月面无表情地站起身，原来是一个班的。贺渊顿时又激动又好笑，心情竟莫名的复杂。盛月站了起来，一脸平静，既然班长这么捧着我，那我肯定不辜负大家对我的期望。话落，盛月将题叙述了出来，不但一字不差，而且解题思路清晰，这让全班又陷入短暂的寂静当中。他们甚至怀疑耳朵出了问题。顾青舟也忍不住多看了盛月2眼，唇角的笑意加深。没曾想丑女变美女的戏码没开始，差生变优等生的戏码居然直接就开场了，还是温婉的新同桌温宁调侃的。看来温宁并不像他所看到的这样温柔，也有2副面孔啊，只可惜这2副面孔太丑，没有盛月的2副面孔有意思。温宁意外极了，他死都没想到盛月这个贱人居然回答出来了，并且让穆老师都刮目相看。可这并不是他想要的结果。温宁压制住心里的狂怒，努力挤出一丝微笑。叶晴晴脸色同样难看，难不成盛月偷偷
偷去补习过了。可他有钱吗？面对全班的诧异，盛月平静道：“老师，我回答的怎么样？能坐下了吗？”等等，穆老师才反应过来，赶忙叫住了他：“你抄谁的答案？如此清晰的解题思路，怎么可能是盛月这个差生想出来的？他肯定抄袭了。”叶晴晴一听，顿时喜形于色，他就知道盛月翻身难，答得上来又怎样？还不是被怀疑了？他添油加醋道：“盛月，是不是谢晋南告诉你的？以你的水平，怎么可能做出来这些题目？又或者你翻看了书后面的答案？”温宁强压下笑意，没再说话。叶晴晴真是一把极好的刀，他倒是要看看盛月怎么解释。谢晋南挑眉，自己竟不知不觉被2个女人给卷进来了。不过他还是想看看新同桌会怎么解释，他也很好奇啊。贺渊看了几眼叶晴晴，对他的印象并不好。人以类聚，物以群分，想必温宁也不是什么好货色。虽然盛月穷又丑，但就是比满心满眼算计的2人好上太多了。面对穆老师和叶晴晴的质问，盛月也只是冷着一张脸，慢悠悠道：“穆老师，如果不信，大可以再提问。倒是叶晴晴口口声声说是谢晋南告诉我的，那我请问谢晋南，你告诉了我什么？”谢晋南被他点名了，似笑非笑，可他并不想作证，他更喜欢隔岸观火。盛月似乎看出来了，他本来也没想能指望上他，人家谢晋南都不搭理你，就算排除这个可能，那你肯定是翻答案了。说的这么理直气壮，老师不如满足他的要求，问他几个问题。叶晴晴冷笑着，眼底划过一抹算计。傅寒生拢了拢外套，一脸困意，抬起了深邃的冰眸。这些话全都被他听见了，想起在图书馆偶遇的一幕，有点好奇盛月的学习进度。一天的时间学很多东西不难，但盛月是差生，除非他也和自己一样是装的，但这个概率显然很小，他不感兴趣，趴在桌子上又沉沉入睡了。穆老师在黑板写下几道题：“盛月，你真会解题吗？想后悔现在还来得及。女孩子都是要面子的，像盛月这种穷人，在贵族学院更是爱面子。”叶晴晴生怕盛月反悔，于是嘲讽道：“刚刚口气不小，现在就反悔了？我就知道穷人是最不讲信用的，特别是你这种。”盛月平静的脸上并没有情绪，不咸不淡道：“纪律委员还是管得太宽了。”叶晴晴一下子就被他的态度给气着了。盛月变了以后胆子也大了，更使唤不动了。穆老师推了推镜框，眼底划过一抹诧异：“难不成让你当这纪律委员？”“好啊！”盛月直接答应了。穆老师神色凝重：“老师，这是你提出来的，我不答应不行啊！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努力的学习，直到超过叶晴晴。到那时，你不想换纪律委员都不行。”盛月平静的脸上充满了严肃，他站了起来，居高临下看着叶晴晴，没什么可忍的。就算叶晴晴的势力强大，他也不能让盛月被无理由的关进监狱或是退学。这个世界也不是古早狗血文，一切得按法律来。穆老师似乎看到了盛月的决心，抗拒的情绪一扫而空。盛月，你找死，还想把我换下来？你痴人说梦！叶晴晴吼声暴怒射人，紧握的拳头更是青筋暴起。盛月忽略他，走上讲台，拿起粉笔，不是要做题吗？看着，不过3下5除2的功夫，盛月就将3道重点题的解答思路和答案写了下来。叶晴晴脸上满是愤怒，一气之下把桌上的书本撕了。温宁瞥了他一眼，心中无语，暗骂了一声废物。叶晴晴真是越来越蠢了，连这点事情都搞不定，只是被挑了一下火就气得不行，家教都被狗吃了。盛月刚刚说的话不像是假的，他一定要查查最近盛月有没有异常的行为。盛月写完了，将粉笔放下，随后离开了讲台，坐回位置上。谁给你的自信？你做的分明是错的，你绝不可能做对。叶晴晴又气又恨，偏要继续找事。是对的，只不过解题思路很新颖，是我从未见过的优异。穆老师脸上闪过一丝惊喜，怎么可能？叶晴晴惊诧道。温宁不动声色地在草稿纸上算了一遍，心中一惊，盛月这个贱人是从哪学到的这么简略新颖的解题思路？他唯一想到的只有谢晋南了。没想到盛月初入茅庐就这么厉害，不过我还是有点不敢相信。眼看马上就要月考了，到时候你真考出一手的好成绩，我倒是可以考虑一下纪律委员谁来当。穆老师冷脸变热脸，语气不冷不热。如果他真的能考出一手好成绩，也不得不重新安排了。正好他也想治治这群富家千金少爷。盛月点点头，谢谢老师。盛月你休想！叶晴晴快疯了，声音不受控制的大了点。话未说完，傅寒生就打断了他：闭嘴！还能不能让人好好睡觉了？嗓门这么大，就该投胎成喇叭。他眉宇间紧锁，不耐烦的紧。叶晴晴脸色难看，这才闭了嘴。他将所有的不满全部都怪在了盛月的身上，他们深仇大恨不共戴天。谢晋南向他投来一个厉害的眼神，盛月直接无视了。可这才哪到哪，欺负原身的仇要一点点报才有意思，竟然无视他，他这个新同桌真是太有意思了。谢晋南漆黑如墨的眼神一眨不眨盯着他，按捺不住的给他写了一个小纸条。盛月胳膊被戳了戳，视线微瞥看到那行字，为什么不理我？话说你偷偷补习过，这解题思路比我都新颖，要不我拜你为师。在外人眼里他就是一个学渣，学神拜学渣为师是什么操作？不想沾染关系的盛月直接把纸条扔了，又一次无视了谢晋南。谢晋南想阻止都来不及，一脸纳闷，多少人求着跟他说话，只有这个新同桌把他当猴耍，心中是一抹强烈的征服欲。顾青舟将黑板的解题思路抄了下来，纸张放进书本里夹着，温润的脸上满是笑意。学渣逆袭吗？有好戏看了。温宁用余光瞥了一眼，精准捕捉到了这一幕，他并未多想，以为顾青舟是想研究一下盛月的解题技巧。顾青舟就像是仙界的神仙，高贵典雅，是万万不会看上盛月的。贺玉正惊叹于盛月竟如此厉害，剪了头发也是他意想不到的样貌。散镜有些不舍得还了。下课后，盛月被穆老师叫到办公室，温宁和叶晴晴脸色这才终于好了一些，不用猜想必是盛月抄袭的事情被发现了。盛月进了办公室，穆老师神情严肃：盛月，你说你是不是抄谢晋南的？他知道老师是不会信的，但是打小抄这种事他一向不屑。如果老师不信，那咱们就赌一赌月考成绩排名吧。
我会在这段时间全力以赴。同样，老师也得把纪律委员的位置让出来。盛月一脸认真，你确定吗？穆老师难以置信。盛月平静的脸上露出一丝笑意，答案显而易见了，他要赌。本来他是不想要那个位置的，可谁让叶晴晴屡次招惹他，而他报仇的第一步就是进入前5，碰巧打脸一下叶晴晴而已。到了午饭的时间，盛月边往食堂走边看着书，以至于脑袋快撞上了树他都不知道。突然，一只骨节分明的手掌挡住了他的额间，冰冰凉凉的手心顿时被盛月热热的脑袋染了一层暖意。头顶传来哼的一声，盛月才意识到什么。只见贺渊另一只手拿着名片，目光有一丝的玩味，眯着眼睛打量他半晌，才笑道：“盛月开始拼命学习了，走路都不看路。你撞了我的手，可疼了。要不你请我喝奶茶，喝奶茶我就放过你。”盛月将名片抢了过来，一把抓住他的手，摊开掌心，除了一抹红晕，连破皮都没有，就想讹他一杯奶茶。他穷的现在都能去街头站街了，纯站。等等，贺渊一脸懒散的眯着眼，你该不会连一杯奶茶都不想请我吧？他收回手，插进兜里，指尖若有若无的摩挲着，真奇怪，被他捏着手竟意外的享受，真是疯了！你误会我寻死的事情，强吻我的事情，算在这杯奶茶上一笔勾销。盛月两手一摊，语调随意，一杯奶茶能请得起，但就是不想请，不想跟他有任何瓜葛。贺渊眼中藏着戏谑，还真是请不起，要不我请你。盛月直接一个白眼，掠过男人身边，继续朝食堂走。可他越这样，贺渊就有一种饥渴难耐的感觉，他好像看上他了，想得到想玩弄。贺渊盯着盛月离开的背影，哼笑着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想得到你。盛月松了一口气，幸好跑得够快，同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谢晋南是他同桌，贺渊在左侧，傅寒生在后面，顾青舟在右侧。贺玉他倒是没怎么注意，不行，他要向老师申请换座位，离得越远越好，毕竟他的体质特殊。食堂内，叶晴晴看到坐在角落看书的盛月，嘲讽道：“假努力，你就别这么说人家了，说不定人家能超过你呢。”温宁一脸善解人意，叶晴晴心里那叫一个气，怒瞪了一眼盛月，他永远都别想超过我，痴心妄想，前10可不是那么好考的。当初他埋头苦学，请家教老师也才考进前10的，盛月怎么可能一次就超过他了？所以叶晴晴依旧没把他放在眼里，只是有些生气他的作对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们先吃饭吧。温宁笑了笑，他的目的就是让两人打起来，坐收渔翁之利。吃完饭后，盛月就抓紧时间来到办公室。老师，我要换座位。你说什么？你要换座位？穆老师蹭的一声站起来了。你跟谢晋南待在一起，是有什么顾虑吗？他还怀疑那几道题目是谢晋南教他的，结果盛月却恨不得撇清关系。盛月神色自若，从容淡定，就算不坐谢晋南的旁边，我的成绩也会提上去。这是一次自我挑战的机会，也请老师能允许我换位置。还有，我不想跟那些富家千金少爷坐在一起，我想单独坐后排控制的座位。好大的口气！穆老师能透过他看到一股坚决，一股野心，随即点点头同意了。盛月道谢后，满意的走出了办公室，远离男主们他将强的可怕，谁也别想阻止他的复仇计划。回到教室，盛月便收拾起了书本，看这架势，谢晋南有些诧异，和他这个学神坐在一起有什么不好的？居然敢3番2次无视他，简直犹如小猫挠心，不知该当如何。盛月，你真的要换位置，跟我坐在一起，我还能给你补习，帮你早点完成与老师的赌约。谢晋南似笑非笑的说着。盛月对男主们可没兴趣，这些只会拖他后腿。令他感到意外的，便是谢晋南口中蹦出来的这番话。谢晋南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爱掺和事了？不了，盛月眼皮都没抬，继续收拾。谢晋南修长的指尖按住他的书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？他微微一顿，目光坚定，不，有点意思。别人都是抢着要做他同桌，有一个不识趣的温宁他并不在意，可是这个新同桌就很不一样，长得其貌不扬，但野心勃勃，冰清玉洁，让他忍不住的想驯化成为一个宠物。那时候的新同桌是否还会像现在这样对他爱答不理的？想看看新同桌摇着尾巴求抚摸的场景，那一定很有意思。行吧，到时候你别求我就行。谢晋南托腮看着他，盛月将他的手拿开继续收拾，可在触碰的一瞬间，犹如电光火石间的电流一般，谢晋南的视线不由自主停留在盛月的手指上，触碰时是冰凉的指尖，和他的温度还挺契合的，余温似乎还在指腹残留，让他情不自禁的摩挲了一下。反应过来，他也感觉自己疯了。盛月看了一眼后，才发现都有人坐，一个是活泼话多的女生，一个是沉默寡言的男生。他想都没想，直接坐在了贺玉的旁边。贺玉捏了捏桌洞里的粉伞，心中涌动着一股不知名的愉悦。他是成为他的同桌了吗？贺玉眉宇间是一抹欣喜。贺渊翘起二郎腿，慵懒的掀起眼皮，似乎也没预料到这种情况的发生。关键是他的好弟弟也不拒绝，看来是接受了和盛月做同桌。真是没想到，自闭症的弟弟竟然默认了。这盛月究竟有什么魅力，让他也情不自禁的在意他？回忆起唇上的滋味，真是令人若有若无的想念。难道亲谁都是这种感觉？上课铃声响了，众人这才前往操场。盛月看了一眼排课表，跟着出去了。鬼使神差下，一向不上体育课的贺玉竟也跟了上去。顾青舟推了推镜框离开了教室，桃花眼微眯，温润如玉的脸庞盛满了笑意。不靠他和谢晋南，学渣逆袭学神，这太有意思了，让他很期待接下来的月考。盛月千万别让他失望啊！热身跑步的时候，盛月很快就被落在最后。好在和他并肩的还有一个人，那人不是别人，正是他的同桌。刚刚没仔细瞧，现在仔细一看，竟觉得有几分像上周借伞的同学，还有他的样貌特征，这一切都莫名的符合5个男主之一的贺宇。不是吧？千万别是贺宇！贺渊和贺玉是双胞胎，他的性格内向胆怯，患有心理疾病。如果有人给他撑一把伞，他一定会粘上那个人的。而盛月上周就借伞给他了，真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就在盛
盛月心中幽怨时，贺玉停下了脚步。风吹过，盛月看到了他那双琥珀色的瞳孔，正一瞬不瞬凝视着他。他看了一眼，收回视线。不过转头的瞬间，贺玉就晕倒在地，而他没跑几步，意识就开始涣散。原神啊原神，你是多久没跑步了？贺玉晕倒，你也晕倒？这里是戏班子吗？都看着你俩表演。咚的一声，他倒在了地上。老师看到这幕，瞳孔一缩。这学校都是富家千金少爷，一个都摔不得。这下好了，一下摔俩，全班人才跑了一圈。看到两人纷纷停下了脚步，贺渊黑着脸，大步流星将贺玉背走了。而下一秒，顾青舟上前抱走了盛月。顾青舟不是有洁癖吗？居然抱丑女盛月。可仔细一想，顾青舟太温润如玉了，对谁都温柔，帮助盛月也是预料之中。温宁捏了捏指节，低下头，藏住眼底的恶毒。顾青舟把盛月抱进了医务室，笑意看了几眼，便去拿药了，给盛月和贺玉各是打了一瓶点滴。贺渊师叔没想到弟弟会来跑操，以前他都是在教室里待着不见光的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对了，这个同学身上有大大小小的伤，一看就是遭受了什么虐待。校医神情严肃道：“盛月遭受虐待。”贺渊不由得看向床上苍白的人，才发现他比弟弟还要瘦骨嶙峋的，嘴唇干裂，溢出了一丝血。顾青舟温润如玉的笑了笑：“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是谁打的呢？”他心里隐隐约约有了答案。盛月醒来时感觉脸颊痒痒的，侧过头缓缓睁开眼，就对上贺玉清澈的琥珀色瞳孔，里面倒映着他虚弱的模样。贺玉，盛月试探道。贺玉正聚精会神地蹲在他的床，修长的骨节在他脸颊戳啊戳。听到这话，贺玉吓得收回了手，整个人呆滞了一瞬。盛月撑起身子坐了起来：“你别怕我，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？”贺玉低垂着眼睑，胆怯地避开了他目光。贺玉，是我的名字。贺玉挤出一行字，像是耗费了他很多心神。盛月轻叹一声：“刚逃虎穴，又入狼窝，看来以后都要时刻注意点了，尽量不理男主们，当个空气。”盛月想想就烦，他只想离男主们远一点，别到时候报仇又来一个接一个的阻止他。那你记得把伞还我。盛月冷淡的紧，最终将针管拔掉，准备离开。贺玉的脸上透露出不安，仿佛秘密被揭穿了一般。贺玉一看，立即扑上去，按住了他滋滋冒血的手背，喊：“疼，疼吗？”原身受过的伤比这疼多了。虽然这么想，但是盛月却不是这么说的，一点都不疼。贺玉松开了他的手，探究似的看着他，又垂眸看了一眼自己手背的针管。他说一点都不疼。见盛月穿鞋要离开，贺玉鬼使神差下拔掉了针管，不顾还在冒血跟了上去。盛月感觉10分有12分的不对劲，回头就看到了贺玉紧紧跟着他，视线停留在他滋滋冒血的手背上。他没多想，估计都是要回去上课的，不存在跟踪。盛月平静的脸上露出一抹轻笑，接着步伐加快了。贺玉心中一惊，快步跟了上去。砰的一声，盛月撞到了一个结实的胸膛，鼻尖是好闻的清新味道。然而还没等他道歉，只是晕头转向的转过身，下一秒怀里就撞进了一个男人。男人比他高大，盛月的鼻尖一酸，眼圈顿时红红的，踉跄的退后一步，后背再次撞到了男人结实的胸膛。哥这玩夹心饼干呢？盛月怒瞪了一眼撞他怀里的贺玉，这下他明白了，这人分明就是在跟着他，左边有路他不走，非要跟在屁股后面。贺玉局促的退后一步，没有说话，自责的垂下眼眸。盛月头顶传来男人温润的嗓音：“我的前同桌，你看着瘦巴巴的，撞人的力量倒是不小啊。”顾青舟的手肘一转，盛月便转过了身，平静的小脸没有丝毫起伏。不好意思，是我没看路。顾青舟俯下身与他对视上：“你的伤口还疼吗？下次要好好吃饭，抱起来一点重量都没有。”顾青舟在关心他，盛月有些意外：“谢谢关心，我会好好爱惜身体的。”盛月神情严肃离开了，看来不只要好好学习，体能也得跟得上，下次再被抱去医务室内真够丢人的。顾青舟瞥了一眼贺玉，贺玉没说话跟了上去。看到这幕，顾青舟双眸有一瞬间的冷意：“跟屁虫吗？有点讨厌呢。”盛月回到教室，贺玉跟在他身后一并坐了下来。贺渊瞥见贺玉进教室，正欲上前询问，上课铃声就响了起来。贺渊蹙眉：“真不是时候啊。”上课时，贺渊一直在关注贺玉，视线却不知不觉移到了他身旁的人身上。盛月认真学习的模样还是有几分耐看的。贺渊嘴角不自觉向上扬了一些。放学铃声响后，盛月正准备收拾书包，这时叶晴晴走近，敲了敲他的桌子，语调不耐烦：“今天轮到你值日了，明天我要检查，务必给我打扫的一粒灰尘都没有。”温宁一脸善解人意：“好了，不要为难盛月了。温宁，你就是太心善了，他还扬言要超过我，就应该给他一点颜色瞧瞧。”叶晴晴冷笑着：“月考想超过他，痴人说梦。”温宁挽住他的胳膊晃了晃：“都是开玩笑的话。盛月的成绩怎么样？你我难道还不清楚吗？”话落，温宁温婉地对盛月说道：“你千万不要放在心里，我相信你，月考加油哦。”两人离开了教室，等脚步声渐渐消失，盛月才抬起清冷如月的眸，没有一丝情绪。这种自导自演还是第一次见。眼看教室里的人都离开的差不多了，他将书收拾好，随后开始打扫。贺玉上完厕所在擦黑板，教室里除了沙沙的扫地声音什么都没有了，以至于盛月还以为今天就他一个人在值日，索性直接放飞自我了，嘴里哼着歌曲，好听。一道青涩带着几分沙哑的嗓音响起，盛月一回头，贺玉正站在讲台双手鼓掌，一阵风吹过，掀起额间的发丝，他琥珀色的眼眸微微闪烁。这是盛月第2次看清他的眼睛，漂亮清澈却又带了几分生气。他又恢复了面无表情，加快了速度，打扫完毕赶紧离开了。见状，贺玉鼓足了勇气，轻轻开口：“等等，有事。”盛月眸色冰冷，贺玉从桌洞里拿出一把雨伞，他轻轻扫了一眼，将雨伞拿了回来。但奇怪的是，贺玉
玉并没有松手，而是紧紧捏着另一头。盛月不解地盯着他。贺渊来到教室看到的就是这一幕，脚步顿住，他兴致勃勃地看着两人，视线落在那粉色的雨伞上。昨天就听到管家说贺玉疑似有女朋友了，这是一个好的开始。如果贺玉能对女朋友敞开心扉，那他的病就有的治了。可他没想到这么快就撞到了，这个丑女人居然是弟弟的女朋友。为了搞清楚，贺渊并不打算进去，还伞就要有还伞的态度。放手，盛月一把拽过来，谁知贺玉简直若柳扶风，人也被他拽过去了。距离拉近，贺玉琥珀色的眼眸染了几分慌乱，随后松了手，看着他手中的雨伞，心中有些舍不得。我劝你多吃点饭，连我都抢不过。盛月将雨伞放进了书包里，美滋滋离开了。多吃点饭就能把他的东西抢过来了吗？他也不知为何，程月的东西就是莫名的香一点，想藏起来。看到雨伞时，便不由自主地想起他在雨里送他伞的那一幕，像个电影不停地在他的脑海中播放。走到教室门口，贺渊一只腿挡住了去路，他唇角勾起，语气戏谑：“盛月，好巧啊！”盛月看着他，心生狐疑：“你不是在奶茶店工作吗？我给你找了个工作，1个月能拿几万？”盛月看都没看他一眼：“辍学去打工，我可没这个癖好。”他心里只想着怎么离开，然而贺渊却指着贺玉自顾自说道：“他是我弟弟贺玉，在学校你是他的好朋友，如果你能让他开口说话学习，变成一个正常人，每个月我不会亏待你的。”